各位比丘、各位比丘尼、各位沙弥、各位沙弥尼、各位居士，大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啊，请放掌。啊，我们跟大家呢提到了啊，这个净土宗啊，就是临终呢啊，正愿求生极乐，所谓的。若一日乃至七日一心不乱，他的目的不是修禅定，也不是要开悟，也不是要证什么果，都不是求那个，是若一日乃至七日一心不乱，那世人临命终时，阿弥陀佛与诸圣众皆现在前，皆应往生。那么应了阿弥陀佛四八愿中的，我们讲康生凯本，康生凯翻译的那一本，它是四十八愿，四十八愿中的十八、十九、二十愿，这样。那么十八、十九、二十愿呢？那么分别提到了这个以信为本那么呢，他的信心坚固，引发呢这坚定的愿。信不等于愿，所以信愿行要分开来讲。但是呢，有的人的信很坚强，所以他发起愿来呢是很自然。那有的人呢，信也是信，但是呢没有目的的信，就比如说你相不相信有月亮啊？相信啊，我天天看到它。那你要不要去？没有想到要去，所以那个信没有什么，你相信有月亮跟你要去月亮那里是没有什么直接关系的但是只是纯然的，只是你相信有这件事这样而已。但是呢，有的人呢是信他，然后同时有目的的。引申出目的来比如我相信那个山洞里有黄金，大概你的相信绝对会引发行动那么你就会去那里挖黄金，那种信是直接你觉得可得然后呢你也愿意得的那样子的信的内容，是那样，是有一个含着一个那样子的事实，你就愿意去取得。你看有些修行人，他不会毁谤极乐世界的，他相信有极乐世界，但是呢，再联络你们去吧，我不去，也是有这种人，所以说那对他并没有引申一个愿心。那么净土法门四十八愿中的第十八愿呢，他是信而引发这个愿心，十方众生。欲生我国，至心信要，乃至十念若不生者，不取正觉。是他已经欲生我国，至心信要，相信而好要，相信什么？相信能生，相信可生，相信有此有彼地，这样子。那么至心信要，他是讲一个信字。那么到十九愿呢？那么就是以一个愿作为前导。那么二十愿呢，以行作为前导。什么叫行作为前导？就他修种种善菩萨行，那临终的时候呢，就一念导归，愿生西方。这样就是平常呢，菩萨行已经很纯熟那这个菩萨行基本上是牺牲自我的。那即便他还是凡夫他因为那个牺牲自我。利益众生的种性我们现在在天台中合说正讲到那个种性，那个种性很坚强所以呢他会顺这个菩萨行做着做着呢他就会利益众生，做着做着他就会利益众生，可是他利益众生，他知道有一个最大的利益众生，就是引领众生往生极乐，这第一种。第二种，我去到极乐世界回来，我可以利益更多众生，他那很积极的，很积极的。极乐世界也当然也不排除，有一些人是很灰心啊，那么利益众生的心也不敢发，也发不起来啦。但是呢，他足够的愿力他也可以往生。所以他色机很广上中下品三机就是普色，是这样。那么我们。就不谈
种性的。在净土法门，佛七当中，我们就暂且不谈那么种性的事情，因为谈种性的话，有点缓不济急。什么意思呢？佛七有一点是这个意思，就是我念佛想要见佛，我念佛想要解决我临终这个障碍，无有障碍，解决我临终能够往生极乐。我主要目的是那个。那如果再跟你讲佛七当中啊，讲啊发菩提心啊，怎么样，什么天大的道理啊，那就有与这个精进中的念佛所求的这个目的啊，就没有那么样子的结合。这样听懂意思吗？不是说啊不讲，当然讲啊，你平常可以听啊。平常我们讲天台宗和说都会在讲那个，可是。正在佛七的时候，那个你要调整那个心态。佛七就是怎样，就想着我今天上一个讲次有讲，想着就要死掉了。那一般华人呢，不太想死这个字，你懂吗？不想死，医院里头也没有四楼，直接跳五楼啊。那我上现在比较没有了。我记得我。高中还大学的时候，去看老师还是哪个同学生病，那种在那个年龄里头机会不大，但就刚好遇到，还是看我外祖父忘记了，然后在电梯里头啊，就遇到一个小孩子带妈妈带小孩，啊那妈那小孩就很白目，问妈妈怎么没有四楼？四讲好大声，然后呢妈妈就觉得很紧张。不要问，不要小孩子不要乱讲啊！他就明明觉得很奇怪啊，可能他刚读小学一年幼稚园还怎么样啊？一二老师教的啊，一二三四五，哎，怎么没有四呢？就这样。但现在应该是不会了啊，就这种情形嘛。哦，那么这华人这样子就很忌讳谈了，那其实并不恰当。所以印光大师说：“死之一字，常。”挂在心头啊，你道业自尽。在讲泛泛讲的是道业啊，他是对泛泛这样讲。其实拿来净土法门是最最恰当的，一定要念死，因为这是很踏实的事情。哦，你说参加运动比赛，你可以参加不参加，得名不得名，那你不参加都是第一名，因为你不参加，没人说你赢不了。但是呢，死亡是每个人都要参加的一场运动会，跟谁比呢？跟无常大鬼比，是他跑得快，你跑得快，是吧？他抓得到你，那他要把你抓去做业绩呀，去阎罗王那里啊，那你要跑得快，那你就成就。古德常常说啊，要不是我老身功力深厚，早做准备。走得急就落你的手里啊！他常常讲这种话。那最有名，我是云谷禅师还是谁？他跟岳飞讲了一件事。他会讲什么事情讲了，他就跟他讲了一句话：谨防天哭，要谨慎防范天老天哭了。这是一语双关的，是吗？他是忠臣。那么呢，在北方打金人，打得头头是道啊，基本上都打赢才对啊，嗯，结果呢？结果那个秦桧啊，发了一张金牌，两张金牌，发了十二张金牌，要把他调回来。第十二张金牌才把他调回来。他知道金牌是什么意思啊？就是说皇帝所赐，皇帝谕令的意思。所以发十二道金牌，就是每一。金牌附在那个诏书上面说，哎，你要回来，我金牌在这里，表示皇帝的意见。但大家都知道秦桧因为是令臣，所以他自己印什么？自己印金牌，哼，啊，所以的一张两张他不理他。到了第十二张的时候，金牌他才啊算了回去。就在第十二章领到他要回来，回到这个江南的时候，天下雨，谨防天哭，是这样。
老天下雨。那问题来了，他都已经回来了，那还有什么好防的呢？可是呢，很糟糕，他要被问斩的时候啊，居然勤快还派人打听说有谁跟他讲了什么话，为什么他我十二张金牌他才回来？哎呦，你都已经做了这种事了，你居然还要满门抄斩这样？他就有啊，随着哪个禅师给他一个纸条啊，他拿来我看，好准。谨防天哭那一天下雨，南方会下雨，这个时候梅雨季节下雨啊。你这个居然算得到我的动作，那我不杀掉你才怪。这样他就大兵就拉到那个禅师那里去，禅师就留了一句话，意思就是说，要不是我啊，老身有准备啊，就落到你手里去，我敢讲我就逃得掉你，我才敢讲。政治事情很黑，自古以来都这样，现在没有比较好啊，都是这样。所以就是你要逃得掉啊，这个故事呢给我印象很深刻，就是说，要管闲事也得有能力，那么呢，净土法门呢，其实它核心就是要逃得掉。那当然你就用逃这个字不好听了，也不是佛弟子该有的方式。因为我们不是逃，我们是什么？我们好好的依着这个法门，那不用逃，在法门内潇洒转身离开，说再见，应该是要这样。那么呢，越了这个目的，念死啊，是发起念佛，特别是佛妻呢用功重要的用心动力啊，这是我们上一个讲次呢跟大家讲的，在你再做个整理啊，了解这样。那么因为要发起这个念死的心情，那你不能一时念死而已，不够。为什么？因为我们造业的习性重，我们呢不打佛七的时间长，一年三次佛七啊，三个礼拜啊，合起来不到一个月啊，对不对？所以而且是断开来的，也很难相续。是第二。第三，你的缘未现前，念死的力道是弱的。所以呢，正愿之前有个正念，这是有古德这么样子提醒了。他说，愿呢含在念里头。什么是念？这一心不乱，那个是愿。临终的时候一心不乱，那是愿。那一念心是愿心，不是想着什么回路娑婆啦，想着什么我的修行怎样啦，我今生有修没修啦，有犯戒没犯戒啦，临终这些都会想起来哦。有惭愧心的人会想起今生有过失啊，造大恶的人呢一定会念起今生有大恶，乃至于有罪障的人呢会念起呢那些业障啊，或者被你害的人呢、啊、现前，那就不正念。临终的时候啊，这些我们昨天晚上跟今天上午都有提到，所以它就是随业而来，那么随你的习性而来，我们已经讲了很多。可是问题是，你的佛妻，现在我们这个佛妻固然不谈别的，再谈专谈死这件事，问题是也不过是七天呢、啊。那讲着讲着，也不过就是上面上午四十分钟，下午也不过就差不多四十分钟啊。再多了，大家也辛苦了。那只能提醒一下，所以要给大家的是平常的正念。这个正念是念什么？因为你还没有到临终。所以说叫你现在就发愿，立刻发愿说我要去极乐世界，有时候是不太近人情，也不太符合你的习性。什么事情？你到底事情做不做啊？啊，你标的会要不要还呢、啊？啊，是不是啊？那你跟人家定做的衣服要不要穿呢、啊？然后你现在正在开的公司，你还做不做啊？在人中就有人在人间约定的一些关系。他还没有到
一个极端状态，你说立刻要斩断，没办法。我举过那个郭慧珍医师啊，就是后来那个道正师父，道正和那个有没有受比丘尼戒，我不知道。他就后来出家做沙弥，他有问我说要不要去受比丘尼戒。我跟他讲说，如果身体真的很不好的话，不必去受了，有出家受了沙弥十戒，这样就可以。后来他没受，我不知道有吗？啊，有啊，有去受啊。哦，好，那他早年要出家的时候，就广清老和尚看到他了，2月19就跟他讲啊，2月19来出家。他说啊，我还在做医生，不行。6月19又跟他讲啊，来出家啊，不行啊，现在患者还很多。到了9月19又跟他讲啊，来出家啊，这个他的患者有时候都不来看病，他还跑去家里去拜托他来看病。哦，医生是很好，那患者有的怀疑他说：“哎呦，你要招揽生意，怎么招揽到病人家里？哪有医生跑到病人家里的？”那他的好意是说：“哎呀，你那个可以好了。”这样，但事实是怎样？事实是他太相信西医了啦。哦，西医也不错啊，也能医病，但遇到癌症医不好的实在太多了。哦，每年死于癌症者多少多少啊，每年。癌症被西医医好的有多少多少，好像没人去公布这个数据，但我们都是听到癌症死掉。那他就在9月19的时候，最后一次9月19，广清老和尚跟他讲啊，来出家来出家，他不会多说什么，他就是约你要来出家来出家，他还是说啊，有病人啊，怎样怎样。对，他的情况真的，病人都我去找他来看病，怎么我自己跑去出家呢？这样说不过去嘛，人情之常。对吧？啊，最后呢，哎，他自己有了病，哦，这个女生又没有生理期，怎么会有血呢？这一次、两次、三次，他就自己知道情况不妙，那就切片啊，切片。那有中医师讲说，那个片是骗人的片的，啊，那我没这个意思啊。那谭是这样讲，他对切片很有意见，有中医师对切片很有意见，他不同意切片，啊，他说那是骗人的片。啊，好，那么呢，他就自己做切片了啊，切片一检查，哦，癌症，好像三期还几期。好，隔了三天呢左右，他就打电话告诉我，那我就说，那这样的话，你有什么打算？他说，那可不可以出家？我说可以啊，只要你师父愿意同意的话。那广清老和尚已经圆寂了嘛，那我就建议他说，要不就找广清老和尚徒弟，女众徒弟剃度好了。后来他找谁忘我不知道啊，我后来才知道，我也忙啊，他就这样急急忙忙的打电话来，因为情况也不好了，那急急忙忙打电话来，我就跟他讲说这样，后来他就找到那个什么广伦金色的是那个一位比丘尼传什么，那他是广清老和尚也当过侍者，这样他叫剃度，没记错啊，是这样。诸位啊，他是很用功的人。但是呢，一样道理啊，也是一样啊。你生活中有既定的行为，你没办法立刻现在就发愿，现实是这样。所以老把工作都交出去了，可以；还没有交出去，你不能这样，对不对？不适合。这就是正念的需要，不是正愿而已。正念包含正愿，但更广，什么事情？生活中的一切善恶顺逆、爱恨得失，或者小至个人，大至整个哦，你觉得太什么样重要的事都一样。包括我说我在推宗教基本法，一样，都一样，这是很大一样，小到个人，哦，个人什么？车子撞坏了了钱，啊，还是大到我刚刚讲这什么国家民族大义，对念佛人来讲都同一件事，叫做梦中的佛事而已。梦中的佛事，哎，是佛事啊，佛事啊，佛事做不做？做不做？做啊，觉悟之事当然怎么不做呢？
啊，你去供养人家建寺，你去供养是不是佛事啊？佛教的事嘛，是不是佛事啊？是，哦，是广义的佛事啊。要帮人家助念，是不是啊？是啊，那是是。那种帮人家助念可有可无。如果今天你就要死掉了，我推着轮椅或推着床把你推去帮人家助念，你觉得合不合理？不太合理。你自己都快死了，你要缺人家帮你助念，你还跑去帮人家助念，人家觉得很衰，搞不好会这样。意思也就是说，到了你都要往生了，当然你可以不做那个佛事，你也可以说我不做了，合理。可是你还活着好好的，人家要往生，那么我们有好姻缘，我就去帮忙助念 ，O 不 OK 啊？可以吗？那就是佛事。广义的来看，做总统也是佛事，只要为利益众生。卖素食餐也是佛事，因为让人家素食 一日啊，素食一餐呢、啊，就是什么呢？戒杀一餐，那也是佛事。带人家来听经闻法，啊，打电话来要他来随喜佛妻，这也是佛事，都是利益众生，为利益众生故，为利益一切众生皆入佛道，都是佛事。你说当总统又不是弘扬佛法，怎么能、做佛事？可以啊，他让人民安居立业啊，然后呢，他尊重宗教啊。他支持宗教立法呀，哎，这样不就是做佛事吗？利益众生，导归佛法，这就是做佛事啊。这样听得懂意思吗？所以要讲的话，活着的时候，最烂的就是自私的事、坏事，当然你不应该做。但是佛事你做还不做？做还不做啊？你不能不做啊，你总是活着嘛，难不成念佛人就从现在开始等死，然后让人家喂你吃饭？不可能嘛，对不对？总是要你人帮我，我帮人，社会长养我，我来长养这个社会，那能做的就是佛事。所以佛弟子要为社会做的其实就是佛事，没别的事。你说没有啊，师傅啊，我在晚上面卖夜市里头卖馒头的，那可以啊，那卖馒头一样可以卖啊，卖了之后怎么样，多一点赚的话就去来供养三宝，哎，这也是做佛事。那剩余的我需要生活养儿育女，把儿女养好，利益社会，这也是佛事啊。那听懂吗？所以没有只要你念头上把你所做的价值跟利益众生结合，即便里头有不得已也非必也一定要的一个自利的那个部分，那是一定要的。哎，我是在家人要吃一顿饭的，出家师父出门也是会用到钱的。我尤其我这样的忙的出家师傅，我都不太敢让人家跟我出门。前几天呢，佛期前两天，在台北开那个善缘慈善会会，开完了之后呢，我继续开会，在车子里头跟护生善缘公司的总经理继续开会。我们一位居士一位师傅呢，已经在疗房里睡倒了哦。因素睡到不省人事哦，那我觉得很安稳了嘛，对不对？因为我在那边跟他们谈，他们回来中午他们已经奄奄一息了。因为你在会场当中啊，只能够吃饭，只能够开会，也没有 床好让你躺、哦、啊。出家师父呢，这个中午一般有习惯要休息一下。那我呢，我是连吃饭都没时间。他们搞了一个什么呢？就今天你们吃的那个什么汉堡，有没有？那个叫做什么？那个叫霍嘎迪，有没有？虎咬猪，那四川人讲叫虎咬猪，叫做挂包嘛。挂包那个割包那个嘴像虎一样，里头一块四川人吃，那个四川人吃的是猪肉，有没有？那叫虎咬猪，霍嘎迪，
那个就是挂包了。那他就给我吃一个挂包，他摆了四个挂包在我桌上。啊，我那个晚上没吃，早上也没吃，他就弄四个挂包，我一看还不如不吃。但是他们又语来跟我聊天，那聊天呢，我才吃一个割包，然后呢就继续开会了。下午就继续开会，开到五点。五点之后我再跟他们聊聊了，那他们先回来，回来之后就因素他们就睡倒了，这样不省人事。然后我在车上又继续聊聊聊，聊到七点多。你看啊，五点多聊到七点多八点这样，我在想他们已经睡两个小时了，够了，这样可以回来了，因为要佛七了，还是早点回来，晚上开车比较好开这样。那我就会感觉坐车的时候车子会晃，我就想啊，真的他们累了。这不能怪人家，真的是累了。我超惯了，就算了，还真的是累了。尤其在那种密闭空间，空气又不好，那你要开窗户嘛，轰轰叫，哦，空气滤清嘛，有限，这样子。这什么意思啊？这就是要不能要求人家要利益众生，但起码你在生活当中你总是有点少分的利益众生，你跟他相应，然后你说啊，我要换一点自己吃饭日子，可以很多很累很累的事情你也不能要求别人跟你一起做，你有你的缘，他有他的缘，你看到的事情他看到的事情各个不同，这个没什么好怨的。所以你在世间生活，你又不能做坏事，你也不要做自私的事，你就应该努力做佛教的事，就是佛事。哪怕在家人也是这样啊，到庙里去拜拜啊，帮忙扫地啊，好了，回到家里哦，做个生意，做个生意好好的做，老板高兴加薪，再高兴升我职，升我职不一定好了，好了就升职，领薪水多一点，我再做规划一些，万佛寺在建庙，师父在欠钱，我东弄一点帮他忙，这也是佛事，你上班也是佛事。好了，坏事要不要舍？要不要舍掉了？自私的事要不要舍？过度贪爱的要不要学的舍？很难舍了，过度贪爱就表示你很贪爱，那很难舍，你要学的舍。你不喜欢做的事要不要把它转成像是佛事？要不要？不喜欢做大概就是服务别人的啦，为五斗米折腰的啦，那类事，对不对？你喜欢的就是贪爱的事嘛，财色名食睡，这是你喜欢的事嘛。之外的事就是你不喜欢做的啊，就是远离自私的事。那你要不要努力的把它像于佛事啊？说跟他跟利益众生相结合，要不要啊？要不要嘛？要不要嘛？如果要，那你贪爱的事呢？要不要少一点呢？要不要啊？这就是正念，这就是正念。铺天盖地的生活当中，你都要想一件事：我的人生最重要的就是求生极乐。其他的分两类，一类是不得不做的，我要把它转成佛事；一类我爱做的，大部分是贪嗔痴，我要越来越少做，懂吗？相不相信？相不相信啊？你很爱去上班吗？老板叫你加班，你欢呼好高兴吗？很少这样，对不对？大概你不喜欢做的都是不得已要做的，你要把它转成是佛事。你很喜欢做的极大部分是贪嗔痴，要不就爱情，要不就金钱，要不就是名望。你想还哪几样？还不要不就自我满足，欲望满足，包括非情感以外的饮食满足，穿着满足，穿戴满足，没别的了，没别的了。你看会满足不就这些吗？对不对？去游玩就是吃喝看，对不对？去放逸游乐，无非就是六根放逸，就是你我喜欢。我没有说你们不对了，我也喜欢啊，一样啊，
我们说我们认清楚，这就是我们乐意的，乐意的大概就拉我们入生死的，我们就要减少、减少再减少，控制、减低、转化。那么不太乐意的，但又非得做的，我们也不能逃，也不能怨，要把它转化成说，哦，那是利益众生。那这样的话，怎么样？贪爱减低，犯戒减少。那么呢，非得做的哦，利益众生，把它想跟利益众生相结合。有一次啊，我跟灿公在台北，然后呢，他下车，火车当时只有火车没高铁，他就把长衫脱下来，里头穿了中褂，然后他就告诉我说：“某人呢、啊，来，那个。”生带你帮我拿，我呢手里要拿着长衫。我说老人家，长衫我帮你折一折放生带里。他说不要，他放在手里。啊，我一脸狐疑啊，我也搞不清楚。哦，我就啊，他是很疼我了，他知道他在教我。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要去干嘛？晚上信徒要来内湖。白天的时候呢，他去百货公司去买那个，他很会在佛前庄严这个种种。他好像就去买那个水晶。当年呢，30多年前，那个什么台湾开始人家在做水晶，水晶莲花呀、啊，水晶花瓶啊，就真水晶哦，好就凿出来那种水晶哦，这样啊这样。那他要去百货公司看，然后他就告诉我说：“那个启堂啊，那个长衫拿来，我拿着。”我就一脸，因为我们正要去百货公司嘛，我觉得很奇怪、啊，他拿着，然后他就放在手上，然后就告诉我，这样比较优雅。我刚开始我听不太懂，比较优雅为什么要叫优雅？我傻傻的。哦，进了百货公司，然后他就说我们去度众生，他就这样接着跟我讲。其实我不太清楚他要去哪里，我们不敢问了啊。然后坐计程车的时候，他才说哦，去哪个百货公司，远东还是什么的？那时候还没有收购，我记得收购是后来才，我出家之后他才有的哦，还是怎样？说没有，是远东啊什么什么的什么百货公司这样。然后就跟计程车讲，然后下了车就他就跟我讲，我们去度众生。我就想，度众生是什么意思啊？哦，就从一楼搭电梯，二楼、三楼、四楼，没有搭那种直立的，这样沿路走，这样、哦、我懂了啦。他就说去那里沿路给人家看到出家人很优雅的走着，这样让众生看了欢喜，因为没办法跟他们讲法呀。为什么呢？因为当年。马圣比丘不就是在路上如此度了谁？度了舍利弗、目犍连的，他们就是外道啊！啊，就是看到马圣比丘怎么样，威仪祥绪、庄严的在那行脚，他看到他的样子，他说：“哦，这位修道人的师父一定不简单，你看他威仪这么好。”他讲这个事啊，这个我懂了。他是两件事情讲到一块，我就懂了。你看、啊、这三。将近40年前的事，我都还记得。所以哪怕去百货公司也是度众生啊，也要优雅一点啊，优雅就庄严一点的意思了啊。优雅有随时代不同而不同嘛，他那个时代就是因为他东北人，我猜东北他看到很多日本、韩国的那些侨民或者是日本人，他们可能是这样过日子的，还是怎样？手里常常有那大风衣，有没有？那风衣进了房子之后，风衣是放在手上的，长长的这样放手上，大概是这个印象给他是这样。他30多岁的时候出家，从东北离开的，啊、哦，离开，然后才也一路南来台湾嘛，所以他那个印象应该是这个印象。他讲那个话离我现在的岁数已经不远了。60多，哇，岁月真的太快，很快我已经跟他那个样子了。所以这样了解吗？你看看一个和
刚刚讲例子是一个和尚去百货公司，那也是向于佛法啊，对不对？去利益众生，所以他要利益众生就不能放逸啊，走路就不能东张西望啊，跟人家讲话就要有详叙心呢、啊，一样。你平常生活非佛妻当中，你就要这样想：家里的事情有没有太贪爱？夫妻的关系有没有太紧绷？那么呢，什么事情有没有太念头？念头太多，对别人有没有没有同情？对你喜欢的贪嗔痴、情爱、金钱、饮食、娱乐、衣服等等，有没有很贪爱？一边你要正念，这些通通要减低、转换，或者换成钱、换成时间。带来万佛寺供养三宝，跟我无关哦，不是供养我，供养三宝，有这个目的给你，这第一种。第二种，你觉得非得做的不可，比如说还得要照顾先生，照顾工作啊，照顾别人，你是护士，或者是照顾公司，照顾什么、事业，怎样怎样，那你要这样想啊，也是让他们欢喜，让员工、让朋友、让老板欢喜。这样子能够让他们欢喜，知道我学佛的。上个礼拜啊，一个退伍30年，我根本不认得的，还不基本上忘记了容貌，名字可能也叫不出来的一位士官役的，他是职业军人，他居然记得我，记得那么清楚。啊，我从来不写字的，他居然要跟我要字。当然不是我好，不是，是为什么？我，哎，你真的这么记得我？我记得啊，整个空军大家都知道你这个阿弥陀佛，因为他们不知道我叫什么名字，只知道我叫阿弥陀佛。连主官两颗梅花，两颗梅花是什么？两颗梅花就是少校哈，我大陆来的居士不太知道，少校啊，不中校，中校意思是什么？再一颗梅花就上校，再上去就要做将军了。所以他官阶是很高的，两颗梅花的我的主官哦，公开讲话讲，他在骂别人说头发留太长，阿兵哥留头发留太长，让宪兵有意见，他就说你们要像那个阿弥陀佛一样，头发理短一点，那时候我都理，基本上理小平头而已，没有理光头了，理小平头这样，怕人家误会我是出家人呢、啊。我穿僧鞋，怕人家误会我是出家人。我说我理了小平头，他说啊，就像那个阿弥陀佛一样，要把头发理短一点。一讲出阿弥陀佛，他才觉得不好意思，因为这公开场合不能用那种偏名小名啊。结果他想了个半天，他不知道我叫什么名字，他就问我那个。我那个爹就是小主管，我的小主管说：“哎，那个某人啊，那个阿弥陀佛叫什么名字啊？”那个我那个小主管也说：“对哦，他叫什么名字啊？”他就一路问下来，整个队里没人知道我的真名字叫什么，只有我的那个什么那个行通行牌上面就交出去给他们看，那哦叫梁启堂，你看看，那我就在度我就在做佛事了。我在当兵我就做佛事，我很懂这个道理，我很清楚这个道理。我说学佛必须骗一切处，周边的人你必须让他很愉快的跟你相处，特别是他没学佛的人。所以30年后哦，他是在台，他在屏东哈、哦，他还特别因为听我讲经，所以他们家吃屏东，他们家是第一家屏东臭臭锅，也是第一家屏东素臭有素臭臭锅，荤素都有了，有素臭臭锅的，也是因为这样来。你看我居然可以影响到他30年后还30-40年后还继续做这个事，那这就是好事哦。所以哪怕看当兵，在中华民国男生当兵是不得已的嘛，就非得要去还那个债嘛，是不得已啊，你还是玩得很漂亮啊，要让他不得已变成是佛法。所以你住在寺里，当然要让一切行为是佛事啊，你的行为要让人家欢喜啊，是佛事啊。那么你在家里，我就说了，自私的，你喜欢的，你贪爱的，将来少一点。布施出去一点，金钱的话布施一点，感情的话也布施出去一点，不要腻在家里，来庙里，钱不要都藏在口袋里，供养到庙里。
少一点这些，然后呢，不想做的，你要把它导向是佛事，这个就是正念。正念是为了什么？为了你临终的正愿做准备。你的钱不要那么贪，你的情不要那么黏，你不想做的事情，你把导引做佛事，结果是怎么样？恶业减低，善业增长；贪爱减少，善缘增加。你临终的时候，恶缘减少，贪爱减少，你就能够起正念、正愿。这个时候起正，临终起正愿，往生极乐就怎么样？没有后悔，没有黏腻，没有那个觉得我还想要，我不想放，因为你已经学着放开了，懂意思吗？学着放开，这个很重要。把学着把感情放浅一点，学着把钱放浅一点，情放浅一点，就是多来做志工，不要让老公老婆非得每天看到你来参加佛七，不要回去给我搞那个小别胜新婚了，不必了，老先生老太太你们就不必了。但是呢，就是要常来眷属的爱，恋爱也不要有，比如说爱小孩爱孙子，你要常来佛七，远离远离，觉得更好更清净。将来临终的时候你就会这样想，哦，到极乐世界清净的感觉，我有过，我有过，我喜欢，这个念头就出来了，这叫正念，懂吗？古德讲平常要正愿，临终要平常要正念，临终要正愿。平常正愿更广，含着正愿，到了临终全部放开，只有一个正愿，求生极乐，什么都不想。它会自然产生回忆，那些回忆都是善的导向。平常你不是导向善的吗？对不对？然后导向做佛事吗？导向做舍的事情吗？今生了办，再加上佛七加功用恨，就有机会，好不好？好，我们说到这里，我们来回向。